奶茶，给我点吃的吧。零食分一半给你。奶茶，你真好。奶茶，我还没吃晚饭呢。那再给你两个饼干。就两个饼干啊，勉强能填饱肚子。奶茶，最后一个饼干也给你。就一个饼干，你咋还要饭的呢？怎么会有你这么自私又小气的狗啊？但那已经是我全部的零食了，我真的很小气吗？姐姐，你看，妈妈给我买了好多零食，而你什么都没有。你说你做狗做得多失败？奶茶，你别太过分，我说的是事实啊。看来你还是不明白，今天我就让你看个清楚。妈妈，姐姐疯了，你快来呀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妈妈，姐姐不写作业，还玩手机。我说了她一句，她就把我零食打翻了。Coco，你怎么这么不知好歹呀？赶快和奶茶道歉。妈妈，我没有。闭嘴！每次都是妹妹让着你，你都不见着你让妹妹。妈妈，都是我的错，以后我再也不敢说姐姐了。奶茶你，还是奶茶乖。走，妈带你去超市。妈妈，你听我解释。够了，你在家给我好好反省，再敢欺负妹妹，我就把你轰出去。为什么不听我解释？这是我的鸡腿。Coco，你干嘛？奶茶，你吼什么呀？鸡腿让你 Coco 吃。哼，跟我争。如果没有我，Coco 早就饿死在街头了。妈妈，我想再喝一瓶牛奶。奶茶最近胃口怎么这么好呀？来，再给你一瓶。妈妈，我想再多吃一点。不行，你最近吃太多了。医生，奶茶最近总是吃不饱，是不是生病了？哎，奶茶呢？没事了，没事了，医生。我只是一只没人要的流浪狗，谢谢你给我送吃的。你放心，我会经常来给你送吃的。这是你最爱喝的瑞友牛奶，他家的狗粮也特别好，新西兰纯净食材，添加了软磷脂，可以保护我们的大脑。都给你吃。看来我们家又多了一名新成员。当初是我把狗粮和牛奶省下来给 Coco 吃，现在又被 Coco 抢着吃。Coco 做狗要有良心啊！良心。我们到这里吧，再见了。姐姐，我想吃你的锅巴。好的，给你两袋。姐姐，你真好。奶茶，可以给我一个你的火腿肠吗？可是我已经没有火腿肠了。那好吧。那你可以再给我一袋锅巴吗？可是我只有一袋了。哼，真小气。我真的很小气吗？臭狗，拿起你的行李，快滚！为什么要赶我走？你忘记我对你的好了吗？都是你自愿的，我又没逼你。奶茶，我生病了。妈妈，我去给你拿药。赶紧吃吧。奶茶，你真好。奶茶，我没有生活费了。妈妈，这是我卖瓶子赚的钱，你拿去用。奶茶，你真好。奶茶，我失业了，以后我们该怎么办呀？光光又聪明又好看，哪像你啊，又丑又胖，赶快滚。不管怎样，我都希望你永远快乐幸福，有事还可以随时联系我。Coco，你要照顾好妈妈，我走了。Coco奶茶，吃鸡腿了。奶茶，你怎么先吃上了？先去把门口垃圾扔一下。嗯，好的。Coco，快吃，别给奶茶留。你叫什么叫？不就一个鸡腿吗？今天给你们俩过生日了。哎呀，你们俩生日就差几天一起过就行了呗。Coco，这是送你的生日礼物。妈妈，那我的生日礼物呢？今天又不是你正日子，你要什么礼物？吃蛋糕就行了。你就是个偏心的妈妈，我走了，再也不想见到你。哎，奶茶。两个主人，我该选谁？不对，我要出国了，不能再照顾你了。主人，我舍不得你，好几天没吃东西了，好饿呀。哎，这是你的狗吗？好可爱呀。它是流浪狗，它主人不要它了。胡说，我主人才没有。好可怜呀，要不你先跟我回家吧。我哪儿也不去，我要等我的主人。好吧，那我也陪你等。没有人能诉说，也许我只能沉默。果果，天气这么冷，你先跟我回家吧，不然你就等不到你的主人了。那好吧。来了来了，我是 Coco 的主人，我来带他回家。Coco，Coco。主人，你回来啦。
可可，我回国了，跟我回家吧。对不起，主人，你能找我，我很开心。但是在这两年里，他一直关心我，照顾我。我很想回到你身边，但我不能辜负他对我的爱。家里就一个鸡腿了，你妹没在家，你赶紧吃，别给她留。哎呀，奶茶妈还以为你没在家呢。等下妈妈给你买新的。哎，哪有钱买鸡腿呢？哎，鸡腿都臭了。有了。什么臭不臭的，又吃不死。奶茶，我给你买鸡腿了，快来吃吧。妈妈，这鸡腿怎么是臭的呀？臭什么臭？这可是进口鸡腿，赶紧吃吧。妈妈，我肚子疼，我想去医院。肚子疼你想去医院呀？你出钱呀？给我忍着，明天就好了。奶茶去上班了。奶茶，你怎么了？你醒醒啊！对了，药刚过期，应该可以吃。吃啊，奶茶，你吃啊，奶茶，你吃啊，奶茶，你说话呀！死了！哎，狗狗，这么好看的狗狗，你要不要跟我回家呀？真的吗？我会好好照顾你的。好，赶紧走。主人，快吃饭吧。辣椒？你没注意我皮肤敏感泛红吗？为什么要炒辣椒？对不起。妈妈，你在干嘛？怎么什么都做不好？真是越来越受不了你了。我不是故意的。嗯，门怎么开了？是不是奶茶走了？哎，走了也好，舒坦。哎，你们注意我皮肤敏感泛红吗？真是越来越受不了你了。怎么什么都做不好？这奶茶也挺好的。他受伤了，快跑，我们带他回家吧。以后这就是你的家了，你就叫奶茶吧。哎，药，哥哥真棒。休息还有别的不容易。嗯，他们说还会收衣服啦，真棒。手机摔坏了，妈妈，不是我弄的，主人是我弄的。不，还是你乖，妈妈给你煲汤喝。可可还会收衣服了，可可真棒，又是你奶茶。嗯，哟，可可在厨房呀，难道是奶茶？